大家好，这个案例是在建国北路一段，那客户说那个会漏水，厨房会漏水漏到楼下，他这个房子是出租给人家，现在收回来的，然后会造成楼下的厨房天花板会漏水。那之前也请了两位漏水专家处理过，那之前也打过针了，但是都还是会漏水。然后我就教他解决方法，我比对尺寸位置，查出排水孔的位置，跟楼下相关的位置。你那个水龙头最好，然后就建议他不要用。客户把那个厨房的排水拉到那个阳台的洗衣排水，使它不再走原来位置。那楼下就后来隔了几天跟我讲说，楼下不再漏水了。那这里就彻底把漏水问题给解决了。以下是我处理的经过，谢谢。好，差不多，再来，其实速度都一样的。好，这样就一劳永逸了，就不会再漏水了。